好，那我们把这一周没有时间上完，还剩下一题，然后很快的看过去哦。因为其实我看了一下同学，这一题的作答其实没有什么大问题，就是作答的答对率都还蛮高，大概都在 80%、90% 左右。那所以应该不用花太多时间。那总之我们看一下这一题，其实主要的目的就是要同学去 identify the different types of adjectives。 那我们大概知道形容词有两种， predicative 跟 attributive， 我们可以再把它细分成这两种不同类型的形容词，依照它的功能、它修饰的对象还有它出现在这个句子当中的位置。那如果它是一个 predicative adjective 的话，那它通常会出现在一个 VP 的结构当中，然后有一个 copular verb 把它带出来，然后作为主词的补语去修饰主词。那如果是一个 attributive adjective 的话，那它通常会出现在 NP 的结构，然后它会出现在它要修饰的对象的前面，作为这个 NP 当中的一个 modifier。 那大概就是这两种差别。那如果我们举实际的例子的话，那这个 predicative 就譬如我们如果说 John is smart， 那这就是 VP 的结构，然后它修饰主词的部分。那如果是 attributive 的话，我们会说A smart boy is John， 那这整个作为主词就是所谓的 NP， 然后形容词修饰它后面的名词。好，那这大概就是基本的差异，同学应该也都了解了。那我们就开始来检讨下面的八个题目。然后第一个，他说 She opened a wooden door， 所以这边很明显整个作为受词它修饰名词，所以这应该是一个 attributive， 没有问题。那第二题他说 The door she opened is a wooden one， 所以这边还是一样啊，整个受词的部分，然后它修饰 one 代替了 door，所以他开的那一扇门是一道木头的门，所以这时候 wooden 还是修饰他后面的 pronoun， 所以他还是 attributive 的状态。那第三题他说 The door she opened is wooden， 那这边就很明显了，这是一个 VP 的结构，所以他修饰的对象在他的前面。The door she opened， 他开的那扇门 is wooden， 是木头制的，所以这时候他就是一个 predicative adjective。然后我们再往下看第四题，他说 No, the door is not wooden, but the table is， 所以这时候 is not wooden 跟刚刚一样，它也是在 VP 的结构里面，所以它是 predicative。 然后下一题他说 The door that is wooden is the one she just opened， 所以这边很明显的有一个类似于所谓的 relative clause 子句的角色去修饰这个门，所以它既然在子句当中，那就 involve 一个动词，动词带出一个形容词，形容词修饰不管你说是所谓的 relative pronoun 还是一个看不见的relative clause 当中的主词，或者是你直接说它其实就是修饰 the door 都可以啦。那但是总之它在 relative clause 里面又是有一个 copular verb 带出来，那它就是一个 predicative adjective。好，第六题他说 A wooden door has been opened by her， 它是一个被动式的用法，但是很明显这个主词的部分 wooden 修饰后面的名词，这是一个名词片语，所以没有问题，这还是一个所谓的 attributive 的用法。好，我们看一下最后两题。第七题他说 A door next to a wooden table is plastic，所以这边很明显又是一个 NP 的结构，它修饰 table， 所以它是 attributive。 那最后一题他说 The girl who bought the plastic table sold the boy next to a wooden table becomes wooden， 所以这边前面啰里吧嗦的写了一大堆，但是其实你只要注意到最后，所以他说这个女孩她刚刚买了一张塑胶的桌子，她看见了一个男孩
他在一张木质的书桌旁，然后他不是变成木头，他就是变得很呈现所谓的呆滞状。这时候 become 是一个 capital verb， 他带出一个形容词，然后去修饰这个男孩，所以他应该是 predicative。好，那这八题很简单啦，大致上就是这样。那我相信同学去分辨去判断一个形容词它是predictive 还是 attributive 应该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那这个期中考也会考，所以就祝大家期中考顺利咯。